荆棘从一同生长，经历过挫折的伤才迎来芬芳。梦想在每个清晨敲打我心房，送你片汪洋，身在就起航，勇气是信仰，永远不彷徨。上集，在寻找虎妞的路上，我们遇到了饮水困难，多亏强哥我才找到了水。可是，出现幻觉的我竟然被蛇咬了，强哥我不会中蛇毒吧？不会这么倒霉吧？只想好好睡一觉。郭头强，郭头强，郭头强，你醒醒吧！郭头强，你没事吧？郭头强，快醒醒呀你！郭头强，你要坚持住，俺帮你吸蛇毒哈。不能用嘴巴去吸。为啥？因为咬光头强的不是毒蛇。不是毒蛇？不是毒蛇。你们看，伤口是两排整齐的牙印，但被毒蛇咬伤，牙印应该是两个圆孔。那咋办？毒蛇咬伤要马上在伤口的上方用绷带扎紧，再用清水或者肥皂水把伤口洗干净，赶紧送医院。被无毒蛇咬伤要马上清洗伤口，涂抹或者服用消炎药物，防止伤口感染就好了。醒了。这是哪儿啊？我们在小溪边。你被蛇咬了，嘿，多亏了赵林。什么？我被蛇咬了？刚才我是因为中毒而晕倒了吗？放心吧，咬你的不是毒蛇，你只是脱水晕倒了。啊？原来是脱水晕倒的。瞧把你给吓的。天快黑了，咱们找个地方露营吧。好啊，我看这里就挺好的，就这儿吧。好哎，这里有树有水又开阔，俺喜欢这儿。书上说在溪边露营不安全，随时都可能会长水。赵林说的有道理，要不你们跟俺俩去森林找个树洞凑合一宿吧。啊，树洞。哎呦我的头好晕啊，浑身没力气了。那来背你吧。不用不用。天快黑了，要是在找树洞的时候迷路，到时候又找不到水源，那可怎么办啊？这个可是书上说溪水晚上有可能会涨，也不能全听书上说的，得看实际情况。我是导游，我有经验，只要不下雨，溪水就不会涨，晚上睡在水流附近可舒服了。你们看这天气保证不下雨。可是不要再可是了，天都快黑了。那好，今晚就在这儿露营。哇，这森林里的落日真美呀。你咋不拍了呀？因为现在呀，我只想好好感受一下。是这样呀，俺也要感受感受。光头强，那几颗连起来像勺子一样的星星叫啥呀？这个叫，叫大勺子星。笑什么？熊二，你别听他的，那个叫北斗七星。
你看那个，那个是仙女座，那个是巨蟹座，还有那边，那边是大熊座和小熊座。哎呀，还有俺们大熊小熊星座呀。是啊，这么美的星空我已经好多年没见过了。时候不早了，大伙儿早点休息吧。哎，熊大熊二，你们不在这儿睡吗？不了，俺们捡柴火时在附近发现了个树洞，可舒服了。好了好了，晚安啊。晚安。我也要睡了，你睡之前一定要把火灭掉，小心火灾。知道了，放心吧。那我睡了。哼，哪那么容易发生火灾？睡觉去。咋就这么倒霉呢？那边要下雨了，这么远应该不会下到这吧。不管了，我是一只小鸭子，咿呀咿呀哟，呱呱，舒服。原来是场梦啊。水水，怎么会有那么多的水？河水上涨了，不好。少林的帐篷，赵林要是发现涨水了肯定会骂我的。光头强，你在干嘛呀？我在做运动。大晚上做什么运动啊？赶紧去睡吧。马上就去。还好没被发现。总算忙完了，居然真的涨水了，真倒霉。先凑合睡吧。真暖和。外面怎么那么吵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了？你看，只是一些动物，哪有什么怪物呀？吓我一跳！不对呀，这帐篷的位置怎么……赵林，你看，动物进帐篷了，我去赶走他们。给我出来，快出来！哎，我的包！站住！站住！把包还回来！小心呀！喂，
宝宝，乖，别动啊！哎，站住！我回来呀！我的衣服，我的衣服！咋这么吵呀？这还让不让俺睡了嘛？来来来，乖，很好吃的哟。别动，别动，别，哎，真是又调皮又贪吃。啊，总算拿到了。啊！停下，快停下，快给我停下！哎呦！嗯、啊，赵琳呢？光头强，你总算回来了，怎么样？有没有受伤啊？没有没有，强哥我这么强壮，没那么容易受伤的。啊？这你这？嗯，真的吗？都怪你，非要在这露营，瞧这一晚上折腾的。哼，不想理你了。赵琳，你听我解释。发生这种事情真不能怪我，这纯属意外呀、啊，你说对不对？大自然不仅给了俺们庇护所，还有数不尽的鱼。说到抓鱼，俺们可是森林第一。熊二，露一手给他们瞧瞧，看看谁才是真正的捕鱼专家。请期待下集《捕鱼能手》。烟花开遍山高，百花沙沙作响，日夕奔腾藏着季节的芳香。能正在跳荡，自由在我身旁，森林的美好永远都不会忘。四季变换，林海茫茫，一起沐浴北方的阳光，这冒险还很长。冬雪消融，溪水流淌，更换熄灭，曙光在前方，有伙伴有力量。烟火开遍山岗，浪花沙沙作响，水仙奔腾藏着季节的方向，指南针在